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老师，我咳嗽咳到要吐啊！哦，我看到那个海上啊，境界啊，互相在顶牛啊，中国和日本的互相在顶牛啊，互相在顶牛啊，然后电视里大喇叭也在那个现场仇恨了在现场仇恨了现场仇恨了现在胃里边加了很多那种仇恨了。那个仇恨是宣传出来的仇恨了宣传出来的仇恨了。每次的政治活动啊，都会进入一批亡灵的。每次的那个政治宣传的都进入一批亡灵了这讲的那个中国的二探子你说每次的政治运动都进入一批亡灵了。每次的政治运动都进入一批亡灵。对，每次的政治运动都进入一次亡灵了。每次的政治运动都进入一批亡灵。那些政治活动都是在宣传仇恨的。那些政治活动都在宣传仇恨的。对，每次的政治活动都宣传仇恨的。每次政治活动都在宣传。他们觉得只有宣传了仇恨才能保住他们的政权。他们觉得只有宣传了仇恨，他们才能保住政权。你说反观日本那边呢？反观日本那边呢？他们是在尽最大努力在安抚亡灵的。他们在尽最大的努力在安抚亡灵。对。说尽最大努力安抚亡灵的时候，好像深深的松了一口气像胸部那个积压的那种憋住的那种东西，好像松了一下好像那个胸部憋住的，好像在缓解，慢慢还好，日本这么多年了，坚持着在安抚亡灵了。还好，日本这么多年了，在坚持安抚亡灵。说到这里的时候，胸部里边的压力好像减少一点了很多的那个宣传的仇恨宣传的愤怒那种宣传出来的，所有想吐想吐那个是仇恨现在的仇恨了还是在宣传仇恨。每年呢，日本的纪念亡灵呢，中国就喊着，从政治的角度去宣传了，所以每次都挑起仇恨了。每次挑起仇恨的时候，让更多的亡灵不得安息，无法安息要说这个。每年中国那边都会宣传仇恨，挑起更多的争端，让更多的亡灵不得安息。对，说到不得安息的时候，我们点破了这个事反而都很多亡灵在安息了听我们这么一讲以后你说你们安息吧。你们安息吧。你们没做完的事情，接下来我们会全力以赴的去做。你们没做完的事情，接下来我们会全力以赴的去做。这么一说，有人帮他做了一个，好像原来眼睁睁的瞪着那些慢慢好像闭上了眼睛你再继续说我们会把所有的事情都会做完美的。我们会把所有的事情做完美的。历史不能遗漏。历史不能遗漏。也不能做错。也不能做错。也不能挑三拣四。也不能挑三拣四。他这么一说一个，也不会挑三拣四那些亡灵听的。那这样的话，应该把他们想做的事都会很
很认真地帮他们做，又一批眼睛闭上了，又一批眼睛闭上了，像这么一说一个，好像胸部那个慢慢喷的力气变小了慢慢喷的力气变小了。现在就是咳嗽是慢慢喷了，那种力气变小了慢慢变小了，慢慢变小了然后那个境界之间的那个距离拉开了，原来紧挨着侧面紧挨着，现在距离拉开了好，先这样看一下这谢老师。